大动作，马斯克请全世界坐飞机免费上网。这波免费浪潮，中国会跟进吗？最近飞机燃油费暴涨，但对乘客提供免费 WiFi 的航司又多了一家。英国航空公司宣布计划2年内给300多架飞机全部安上星链，所有舱位的旅客从头等舱到经济舱最后一排全程免费使用 WiFi。不仅如此，如果我们看看过往，这场免费浪潮其实早就兴起来了。截止今年3月份，马斯克的星链已经和全球40多家航空公司签约，其中21家是过去3个月内刚刚敲定的，像美国的联合航空、卡塔尔航空、法国航空、北欧航空等国际顶尖的航空巨头都在疯狂的给自己的飞机装配星链的 WiFi 设备，并且直接对所有舱位的乘客宣布全航程免费。那么问题来了，这些平时连托运个行李都要变着法子收你钱的航空公司，怎么就突然在网络服务上变得这么大方了？其实这根本不是航空公司自己想免费，而是被硬生生的给逼出来的。给他们提供网络服务的马斯克的星链公司在签订商业合作合同的时候，加了一个霸王条款：我可以给你提供最先进的技术和极速的网络，但是给出的唯一选项也是你必须对乘客免费。航空公司没有任何向乘客收取流量费用的权利，这招极其的狠毒。星链就是想利用免费2个字，把以前那些靠着卖空中流量赚钱的老牌传统卫星服务商直接打下深渊。比如以前在机甲互联网领域混得风生水起的 WiSat 公司，过去3年的时间里就被马斯克这种降维打击逼得毫无招架之力，股价从60多美元直接被干到了仅仅13美元左右。那么星链凭什么能够做到又快又免费，甚至还能够倒逼航空公司让利呢？这就得说说背后的技术代差了。以前飞机上用的网络靠的都是距离地面大约36000公里的高轨传统通信卫星，这种卫星飞得实在是太高了，信号一来一回跑的距离太长，延迟极大，而且这种传统卫星的带宽有限，如果整架飞机几百个人同时上网，网速绝对会卡得怀疑人生。所以以前的航空公司只能够定高价，把绝大多数乘客挡在门外，只能够让少部分愿意掏钱的高端商务人士使用空中 WiFi。但是星链完全颠覆了这个逻辑，他们用的是低轨卫星。这些卫星在距离地面500到1200公里的近地轨道上飞，距离大幅度缩短了，延迟自然就下降了。而且星链在天上已经发射了超过8000颗卫星，带宽容量大得惊人。据测试，装配星链的单架飞机最高能够达到500兆以上的网速，别说是发微信文字了，就算是全飞机的人同时刷着高清的短视频，网络都毫无压力。星链就是靠着自己能够回收火箭、发射成本极低的先天优势，把卫星网络的成本打到了地板价，这才有了逼着所有航空公司一起免费的底气。看到国外卷成这样，很多人肯定会着急，咱们中国的航空公司为啥不赶紧全面跟进？难道咱们的技术真的落后这么多吗？其实咱们国内的航空公司并不是没有动作，只是确实面临着现实的苦衷。咱们就拿中国东方航空公司来说，从2026年1月1日起，东航已经宣布所有宽体机直飞的国内航班 WiFi 全部实行免费开放，这是在以前想都不敢想的巨大福利。但是东航的公告里面有一个微妙的细节，那就是头等舱和公务舱旅客用的是高速版 WiFi， 而经济舱旅客则用的是标准版 WiFi。东航为什么这么麻烦要去区分网速？根本原因在于咱们国内目前用的机甲网络，主要还是依赖于上一代的高轨传统通信卫星技术。就像是刚才说的，高轨卫星的带宽总容量它是有限的。如果全飞机几百个人全敞开了用高速网络，整个通讯系统就会被数据流给瞬间的挤爆，所以东航只能够无奈通过网速分级来减少整体的流量负荷。除了技术上暂时存在代差，国内航空公司没有完全的普及免费 WiFi， 还有一个更要命的因素，那就是高昂的硬件改装成本。东航虽然在宽体机上实现了免费，但是这只占了整个国家机队的极少部分。咱们国内航空公司每天在天上飞短途的主力，依然是那些数量庞大的窄体机。如果要强行给窄体机改装上能够连接高轨卫星 WiFi 的天线系统，目前的行业平均成本大约需要500万人民币。咱们全国有3000多架窄体机在天上飞，如果你要求航空公司把这些飞机全部改装一遍，那就是高达150亿人民币的成本。花这么一大笔巨款，最后装上的还是速度远远不如星链的那一种上一代高轨卫星网络。你换作是任何一个精打细算的航空公司老板，都会觉得这笔账不划算。所以国内很多航空公司现在的策略是当鸵鸟征税。
只要竞争对手不全面搞免费的高速 WiFi， 就假装看不见乘客的需求。毕竟在现在这个各行各业都极度内卷的时候，谁都不想去当那个最先烧钱的冤大头。当然了，中国在补课这件事情上从来都不缺速度。我们现在也正在搞自己的低轨网络，这就是咱们大名鼎鼎的千帆星座计划。你千万别以为卫星互联网就是给大家在飞机上免费提供 WiFi 那么简单，这背后其实是一场残酷的太空地皮争夺战。地球外面那些低轨道的空间和用来传输信号的通信频段资源是有限的，谁先把卫星打上去占住这个位置，谁就拥有永久的使用权。马斯克为什么从几年前就开始像发了疯一样天天的发火箭？他就是想趁着别的国家还没有反应过来，把天上所有的好位置全部都占满，让后来的人无路可走。面对这种步步紧逼的危险局面，咱们国家的反击凌厉且震撼。进入2026年之后，中国商业航天可以说是火力全开。就在4月7号，咱们的长征8号的运载火箭直接来了一个一箭18星的满分操作，把千帆星座第7批组网卫星精准的送入了预定轨道。按照咱们国家的计划，千帆星座在2027年就要完成大约1300颗卫星的初步组网，到了2030年底要冲刺完成15000颗卫星的全面太空覆盖。这相当于在地球的表面重新装建了一张属于中国人的太空 WiFi 网络。一旦这套属于咱们自己的低轨卫星网络在天上织就完成，国内航空公司目前面临的困难就全部都会瓦解，他们自然而然就能够挺直腰板，向所有乘客提供免费的 WiFi 服务。总之，对于咱们普通老百姓来说，在天上痛快刷高清短视频的日子真的已经不远了。等千帆星座全面建成的那一天，我们迎来的将是中华民族在浩瀚太空中无可撼动的科技底气。